我是马德华，我在湖南，我在湖南浏阳，我身后啊就是浏阳河了，准备给你拍这边，大概是什么情况？这里是浏阳河，这是红牛，6块钱一瓶，在这个旁边的小超市买的。在我前方30米的地方就是浏阳河了，准备啊上这个桥上去给你们拍一下，往前走。今天这个视频啊不是很稳，有什么说法吗？是天气太冷，有可能是这样的。我们上桥看一下，上桥拍一下，真假，生蚝，这是一把雨伞，放的比较高。这下面啊也是可以散步的，季季红火锅好像没有开门。这两天呀、很多店都没有开门。给你们拍这个浏阳河，河水好像不是特别清澈，但是整体来说问题不大。